来吃啊，吃，非得摸着。你今天一早起来就在门口就喊我起来了，喊我起来要给他放猫粮，吃完了。昨晚上放的鸡翅尿，这个汤没喝完。昨天晚上放的罐头也吃掉了，猫粮也吃掉了，所以早上他就喊我起来给他放猫粮。然后起来了，他吃猫粮就一定得陪在这里，只要我一不陪，他就跟着来，他就不吃。看，来，你拿开手不行。还得放在这里，快吃啊！吃个早餐还必须得人陪着你，哎呀！不吃了吗？嗯。宝宝不吃了，还吃不吃？你又进来干嘛？早在这里等着我要上楼了。上去呀，走，快走，去楼上，快，走了，快来，看，一说上去跑都是比谁的快。发现一只蜻蜓，看那个嘴巴，看见蜻蜓的那个嘴巴兴奋的一抖一抖的。抓，来，闻一下，过来，这个比较熟，是不是？也是，还是刚刚还是先闻这个，等下下去再给你吃啊。看那个毛，那发亮，喵子，你过来，下去了，喵子。走，下去了，快点，走，下去，走，走啊，快走，刚叫你不走，现在走了吧。
走下去，快快快快，来，过来，过来。